警方锁定轿车，快跑上前，喝令要驾驶赶紧下车。那个熄火，熄火，熄火，下场，下场！警方举起枪支，赶紧喝令男子快下车。乖，不要抓我，你抓我干嘛？确认过金发的黑衣女子不是共犯，警方二度上前一一确认身份。这么谨慎不是没原因。台南市辖区警方30号清晨5点获报，有人遭到绑架，还遭索讨25万元的赔偿金。原来双方早有纠纷。趴下，没事，放松。哦，是你是不是？白色衣服的男子一脸无辜地站在警方旁边做笔录，而他就是遭强压的无姓被害人，身上的金戒指和住家的金链手环以及10000元的现金全遭开车的苏姓主嫌拿走。幸好无姓男子的女性友人赶紧报案，警方将车子拦下。警方在超商前当场拦截车辆，救出被害人，全案依刑法强盗妨碍自由伤害罪移送地检署侦办。苏姓主嫌反控是无姓男子挑衅朋友的女友在先，才会伙同2名犯嫌强压被害人上车。警方现在要将苏姓主嫌等3名共犯依刑法强盗妨害自由和伤害等罪嫌移送台南地检署侦办，并进一步厘清事情的真相。记者赖冠章、梅凯婷台南采访报道。